I believe this is the place I'm looking for. 原来这车在这儿呢。这酿酒车间的酒是来这儿了吗？说了没错。咱们车间具体是干嘛的呀？咱们车间就是把酒按帮助大二茶分类，质检部门会来取样进行分级，然后就是把相同等级的酒合并储存。哦，那这个过程是不是相当于对酒进行因材施教啊？是啊，你说的很贴切的。这个酒要经过时间长的储存老熟，就像学生上课一样，去掉它的青涩，让这个酒出现软柔细条的口感。老熟到底是有多老多熟呢？是不是就成了我们口中的陈年老酒了？这酒储存老熟以后，对酒本身的变化力更大。由于一点点的差异，这对酒的口感有决定的影响。勾调就是把自己生产完的基酒，经过品评不同风味的酒，定过主基酒，其余的就可以作为调味使用了。每个酒样的不同比例量加到一个总的一个毫升数上，主量呀或者副量呀，你都得达到它的要求。然后再拿这个摇酒器，再把它摇匀了，再经过品评，再定样，都是根据你多样的经验。还是跟那个酒味的每次的品评，再根据临时需要你调整啥，你再做出来，让大家喝起来满意。哎，这个好像年份长，快过来看看。哎，不行，这个是保密的，不能拍。你去盛装吧。好吧，盛装女工就上线啦。衣服换好了，盛装车间的工作分为4块，就是洗瓶、灌装、检验、包装。洗瓶这块，首先咱们要保证瓶身外部标示的清楚。洗完瓶以后，保证瓶内控水不能超过3滴。灌装这块，厂里边有严格的消毒规定，我就不带你体验了。好吧。检验这块瓷瓶，我们主要以敲击、听声音来判断它有没有裂纹。对，没事。你看我这样算合格的吗？可以了，这么快，我可太厉害了吧！咱们玻璃瓶的检验主要是通过翻转、聚光来发现其中细小的杂质。这工作还挺费眼神儿的。包装这块儿，咱们首先要保证外包装标示清楚，其次要保证不会出现空瓶儿，然后对准标志，这就来了。咱们现在的高速线每小时输出12000瓶，就连低速线每小时也是5500瓶。最后，咱们的成品入库已经全部实现了机械自动化。My part here is basically done. Next, the baijiu produced here will be sold to all across China and all across the globe. Today, my Fenjiu colleagues told me that Fenjiu, with its mild aroma, tastes a little bit like brandy, thus well received by foreign customers. With more and more Chinese brands go global, I believe that baijiu will become an important symbol of Chinese culture. Today, I'll sneak into a mysterious department where Fenjiu's quality control is conducted. Let's check it out.